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开始的声音。欢迎到我们，你决定不了一个人的出现，你挽留不了一个人的离开。来，我先给你罚起来。你和我笑笑。哎，不用客气，直接把行李装在这里啊。哎呀，你，我以为你是大路，还你是小路啊你啊？哪有这样的？大路小路都是路，我走哪里我说了算数。正所谓说书抄戏全人疯，三条大路总重要，夜半门小心莫慌，因为这毕竟人家人道是曹操，你走哪里瞧？那是你行啊。你说谁是你行啊？哎呀呦呵，你人都没事吧？你行不你行不重要了。关键是谁走的是正道啊。俗话说大路有水小路有鬼，我是正道，我是正道。哎家伙，如我就怕小路冲出一猛虎，大路六神无聊主，口吞黄连嘴里苦，心里默念雷谋啊，万幸人还在，这个小路真是怪。只听见咔嚓一声，上演了什么样激情澎湃，这所谓四脚朝天各走一边，小路奔主路手住带了兔。哎呀我哭啊，正所谓柔香秀蕊招还木，无端却被西风误。你说我说此苦向谁倾诉，话到如此大路小路分不清楚，那还不如我替各位以身试险来探一探路。哎呀你这很清楚，我是小路他是主路，那但是他为什么这么快呢？我不快吧？怪不快。嘿，你去啊。俗话说小路杀出一条狼，再出一匹又何妨，只因他后一声刹不住了。刹不住了，骗子！啊！飞了，飞了！裤衩！话说开车行在路当中，小路钻出黑旋风，要问风从何处来？哎呀一声呼呀嗨！这一当时天旋地转，看看时光天色已晚。要说傍晚眼神看不清，奈何白天小路他还能钻出白骨精。你咔的一声啊！哥，我说人凶啊！小路上主路，你得左右看，你这样做很容易全村去你家吃饭，你知道吧？小路奔主路，彼此有个数。闭嘴！小朋友们把这视频发出去，提醒朋友们，谁是主谁是副，这样的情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关注开车大神，在这里你能看到各种开车神人，让你笑，让你哭，让你一路平安。叫上朋友，快上车，保持关注开车大神，我们发车了。妈呀，一顶三杯，别忘分出去。哎，你们梦的梦，一壮，还有你这样的，还带个孩子，你直接窜出来。